咳嗽反复，好不了，3秒自测是不是肺病。如果你一开始只是有点咳嗽，或者咳嗽咳痰反复，特别是在天冷或者换季的时候加重，逐渐的就开始出现气短气喘，比如上楼上不去，干些活就体虚乏力，这都是肺气虚的表现，是老咳喘、老慢支、慢阻肺的征兆。这时可以参考使用补肺丸，它的处方源自百年经典名方补肺汤，由6味中药材配伍而成，其中黄芪是补气之长，紫菀化痰止咳，桑白皮泻肺平喘，党参补脾益肺，熟地黄滋阴补肾，五味子益气生津，就要配伍就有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、补强肺功能的作用，适用于肺气不足、气短喘咳、咳声低弱、咽干舌燥等症状。它还是中医药院校本科教材中西医结合内科学推荐的慢阻肺常用药。你记住了吗？